经过破碎之人向神献上，乃是圣灵焚烧之气所点，再有信心不久带到神前。那个调子先熟悉一下。这首诗歌啊，这个是一位这个弟兄叫宣信弟兄 ，A.B. 森啊，这个很容易查到他资料，他是非常有名的一个这个侍奉主的。那这个弟兄他这个是一个非常能祷告的，他在祷告上对主是有非常怎么讲非常强的经历的弟兄。那他在很年幼的时候，这个我先这么讲，他的家人就很爱主人敬虔。那他很自然的在那样一种的家庭的熏陶之下，这个也就跟着在那里过所谓的当时的教育生活，但是他完全在宗教，完全在宗教，只是形式化。直到有一次他到10几岁的时候，那个时候因为他这个人精神紧张，容易紧张，然后课业压力重，他就很用功，后来就受不了，近乎精神崩溃。这医生甚至判定他这个如果不注意留意的话，这个他甚至可能连活都活不下去。那他在那个极其绝望的时候，他就在那个之前，他完全只是活在宗教，反正就无所谓，就是跟着爸爸妈妈去做礼拜这些。那一次是他人生第一次的重要的这个转折，就是他发现他这个甚至命在旦夕，这个承受不了那个压力，他就恳求他的父亲为他祷告，然后父亲跪在他床边带着他一起祷告。他在那天那个祷告里，整个这个人等一下我就会讲这个破碎的人，因为以前这个人是非常完整的，那天整个这个人就完全冲开了他的一个自我的个性，迫切从深处
痛哭的向神呼求，因为那个压力太大。那里他就过了一个属灵的关。当然后来这个你有兴趣读他的历史，他后来又有几次重要的这个属灵过关。那很特别一件事，他就成为一个在信心里依靠主而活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榜样。你想想看，他这个10几岁几乎就被判定，这个医生都觉得他就活不下去。后来他活到90多岁，身体非常健康，而且服侍众教会。好，那我不重在讲这些历史，我们一起来看这首诗歌。那第一节主要他先说到祷告乃是灵中所烧的圣香。这里这个灵啊，这里这个灵是你人的灵，清不清楚？这个你人的灵，这个人的灵呢，就是这个会幕里面那个至圣所表征的。换句话说，弟兄姊妹，这个祷告它需要你在一个正确的地方，那个地方是什么？就是你需要在你人的灵里，清楚吗？人的灵。这个他说是在灵中所烧的圣香，经过破碎之人向神献上。这个我想刚刚来弟兄还有弟兄们应该有点到，就是祷告，这个以这个会幕里面祭祀的侍奉，那个祷告就是烧香，清楚吗？这个烧香，那个香的本身是什么？就是钉十字架的基督，就是基督，清楚吗？但是他强调那个受死钉十字架的基督。为什么这么强调呢？因为从另一面讲，那个香就是基督在十字架里面所为我们成就的一切的功绩。清楚，他这个完全，他在十字架上借着这个钉死，他成就了那个3方面。等一下我会说，你就知道，哎呀，一个祷告，你那个祷告若是不在基督的所成就的功绩里面，那就是刚刚地方我进来好像听到人讲，就是这个就是用异样的想法。对不对？你觉得我祷告，哎呀，凭着我最近也不错，感谢主，所以我祷告大声一点，这叫异样的想法，跟这个他们那个献反火一样原则，对不对？好，你觉得我最近圣经读得多一点，所以我祷告就大声一点。你觉得我最近带了好几个人得救，祷告就大声一点。还有我不止参加特会，我参加3灵西香条，我还参加经验，我都已经准备报名。你看主我在你面前岂不是资优生吗？对不对？所以我祷告可以大声点。我跟你讲，这些都是异样的香。祷告异样的香，就是你祷告只能用一种的香，那个香是干什么？就是借着你的祷告烧就升上去，让神悦纳。只有一种香神能悦纳，就是基督。那说的具体一点，就是钉十字架的基督。懂不懂？他借着钉十字架，在3大方面完成了好多这个重大的这个事情。结果呢，他所完成的这一切，就叫他，也叫所有我们这些能运用这些香的人，能有条件在神面前蒙悦纳。懂吗？祷告为什么要烧香呢？因为这个香升上去，就叫神悦纳。但是弟兄姊妹，这个悦纳，或者说这个能叫神悦纳的香，绝不是你天然的长处，你要人工的努力，你的这个善良的美德，这些都是异样的香。叫神憎恶，你觉得美，神觉得丑陋；你觉得香，神觉得恶臭；你觉得真是值得成长，神觉得真是破烂的衣服对不对？就像亚当夏娃堕落之后，全身挂着那个无花果树的叶子，对吧？彼此还在比嘛，对不对？像你们大家就比我是雄女的，对不起，我老大是牺牲，然后他就比我是建中的，是什么人在比？因为呢。我跟你讲，这些在神的面前都是非常危险。为什么危险呢？因为这个无花果树的叶子风经不起风吹，所以这个伊甸园里面神进来不是就说风吹起天凉气，那个天凉的时候就是一吹。你想，当神那个风一来，神一来的时候，那风一吹起，那无花果树的叶子会怎样？下面就不堪而言，这不能讲，就讲一讲，就那用词文雅一点都没问题。因为无花果树的叶子就会飘起来，他们为神长，对不对？你这小伙子彼此看着还不错嘛，那么还不错，还蛮美的。我这个无花果是名牌的，衣服大不是都比名牌吗？对吧？我是名校出身的，像北部有一个好学校，我姐姐读的卫理女中，专门培养 lady。真的不得了，那个学校。这个，但是你要知道，在人比来比去的时候，都觉得哇，还有这，但是呢，神一进来，
谁人啊，你在哪里啊？懂了，人啊，你在哪里？是意思就你的得意忘形嘛，完全自迷自恋、自豪、自欣赏、在自己的好里面嘛，对不对？像我们这一不小心有的时候，算了，不多举例了。无论如何，所以当你正在欣赏的时候，在人面前好像还很美，但是神一进来的时候，你想你神标准多高？神一说，人啊，这已经够震撼，你在哪里呀？对不对？你在哪里？你还搞不清楚谁在对你说话。你说我在自恋里啊，我正在对着八角镜子自我欣赏。哎，我这细节，我从来不知道我怎么会像今天这么有忍耐。我从来不敢相信，我怎么会像今天这么温柔啊？懂不懂？所以我们有的时候真的会这么自迷、着迷啊、自恋，对不对？神啊就要走进来，让我吹吹看。都往吹吹看，就是这个姊妹啊，正在那个自恋啊，着迷写日记啊，对吧？写着日记，准备将来传给子孙。哎呀，你的祖母真的不知道怎么结婚之后啊，今天这么许人啊，连你祖父啊怎么惹我，怎么啊，哎，我竟然没有发起脾气啊，真是感谢赞美神，荣耀归给我。懂了，那正在你得意的时候，我想你的丈夫就来，对不对？你丈夫一来一吼，我跟你讲，那一吼就是神差来的风，那风一吹啊，我跟你讲，无花果树的叶子噗就飘起来，飘起来，那个丑态就开始往这里出来。结过婚的都知道，对不对？像你的夫人，对不对？结过婚都知道。那我们是资深，已经结婚了。那莱安当然他是完人嘛，就那你们如果到我家问我姊妹，不用问了，不用问，那我就完全暴露在，哎，那就我还是不要去问了，我自己先招认，这些都是经不起的，对，因为这花果树叶子一飘起来，你怎么看？怎么治，对不对？但是你遮得住，再吹，它就不是遮得住，这叶子就枯干了。你再一遮，啪就掉下来，一片叶子掉下来，这就是人啊。你以为你很美吗？你以为你能凭着你自己活在神面前吗？神是没吹你啊，懂了？当然，你最好也是像神说，神啊，趁早吹啊，不要等到我师傅你都20年了，变成了长老了，变成了同工中的这个同工长了，那天再吹太难看，你真的丢脸。主啊，趁着年轻的时候赶快吹，能吹干的都吹干，能吹掉的赶快吹掉，让我知道快，我需要是你的香。讲这个叶子讲得太远了，回头讲一下，你就知道，我跟你讲，那个异样的香是靠不住的。还有你知道神为什么憎恶异样的香？憎恶异样的香。好，那我们来看啊，我讲到哪里说？祷告乃是灵中所烧的圣香，对不对？圣香就是我刚刚说的，基督在十字架上为我们受死所成就的那个功绩，清楚吗？但是你要知道，这个香在哪里才能烧得到呢？必须在你的灵里，你在你的魂里，那就知道都是烧自己异样的香。对，我真温柔啊，我真善良啊，我真有美德，我今天做了多少好事，都是你必须进到你的灵里，对不对？在那里来烧这个圣香啊。那你怎么能进到你的灵里呢？你需要是一个破碎的。所以你要知道，当大祭司每一次进到至圣所，懂不懂？至圣所表征我们人的灵，他都必须掀开那个幔子。幔子是什么？幔子就是你这个人的肉体，清不清楚？所以当主耶稣钉死十字架的时候，幔子就从上到下完全裂开，上面绣的是什么？是基路伯。基路伯是包含表征所有的旧造。那是什么意思？就是当主钉十字架的时候，那一钉就把所有的旧造都一同撕裂。我们也在其中，懂了？但是在旧约的时候，主还没有钉十字架，幔子还没裂开，他们在预期的支取里面不断的经历着，就是大祭司每一次要带着香进到至圣所的时候，听懂？他一定需要经过一个过关，就是幔，懂了？他就要裂开幔，拉开这门，每一次的拉开都是说明一件事，弟兄姊妹，你要成为一个在灵里祷告的人吗？你必须是一个破碎的人。这不是一件小事，所以这里讲说，这个经过破碎之人向神来献上，清不清楚？好，乃是圣灵焚烧之气所点，什么意思？这里就退回到这个外院子啊。你要知道，这个香啊，是表征基督十字架上的死所完成的功绩，但是香不点
就不会升上去变成烟，冒出那个气味让神悦纳。但是点香的那个火是在哪里？是在外面，祭坛上的火，清不清楚？是祭坛上的火，祭司在那里拿祭坛上的火，然后放到这个香炉里面，清楚吗？然后来烧那个香。好，所以这里说乃是那个火就是表征圣灵，清楚吗？乃是圣灵焚烧之气所点啊。再由信心呼求，谁在信心里呼求呢？谁在怎么样？信心呼求，这是指的谁呼求？那当然就是我们嘛，懂了？当然就是我们嘛，对不对？再由信心呼求，带到神的面前。哎呀，你看光这第一节是不是宝贝啊？但我看你们好像听得有点，这就是不知道你们对那个图画有没有那个图画，整个会幕图画，你能够有一个图画，你就发现哇，光第一节就不一样。那今天剩下的时间，我说我这个香主要是在第二节哈。那个香在第二节怎么说呢？我大概也只能讲到第二节，我们一起念一下。祷告乃是恩典所产香料，清不清楚？那你不要这么快，这就是这么一个香了，清不清楚？你用祭坛上的火烧的香，就是这个恩典所产生的香料。恩典是什么？恩典就是基督嘛，对不对呢？他借着定死来成为我们的恩典，白白的恩典。本来该死的是你的，该定的是你。现在他为我们成就这一切，对不对？好，所以在这样的恩典里面，就产生了好几种的香料啊。那这几种香料在经历里面，它用3个东西来说：第一个信心，第二个爱心，第3个苦难。这都不是说你哦，这是说基督。你的信心、你的爱心，是包括你的苦难，不值钱。这都是指的基督，清不清楚？在基督这里面，信心、爱心、苦难之花。懂了，这个花是一个诗意的发源，因为这是香料啊，所以之花所调藏在满了香气的画里。这个画在英文里面是没有这个画，它是 vessel， 就是一个器皿，也就是你祷告发表的那个语言，不是指的圣经神的话，清不清楚？就是你可以在主面有许多的话祷告，但是问题在这里，你祷告这个，你祷告那个，你可以有很多的话，但是这些话到底有没有其中内藏着这些神圣的馨香的香料所产生的香气，挑战这种。懂吗？有的时候基督徒祷告是会控告的，在祷告里面是跟神算账，你看这个就不香，都是天然，对不对？祷告里骂弟兄，祷告里控告姊妹，祷告里骂长老，祷告里这个批评论断都有，对不对？甚至祷告里还威胁主，主啊，你不听我祷告，我就。对不对？但是所以你要知道，你要是一个破碎，然后呢，满了香气的话，就是你的话，主不问你的话是什么，主也不问你说了什么话，主问的是这个话里面有没有那样的香气。但是弟兄姊妹，你要相信我，如果你的话里面满条着基督在死里面所带进的那些攻击的香气，你的话是受约束。我们今天祷告呢，真是胆大包天了。但是不认识神的那个祷告，我跟你讲，那个基督徒祷告，那什么都敢求，懂不懂？那就是不，他不知道。你有没有那个不是2个雷子吗？就跟主耶稣讲了，抓，要不要我们奉你的名叫飞弹从天上打上来？这是今天的话，古代的话就是，因为今天他一定讲飞弹，古代还没飞弹之前他就讲火，懂不懂？知不知道这段故事啊？雷子嘛，那2个雷子啊，还有呢，那个约翰跟那个兄弟，约翰跟雅各就到主耶稣面前，主都要去训，就要定死了，他还真讲得出这种话。抓！你得国的时候，我儿子一个坐你右边，一个坐你左边，那右边就是行政院长，那左边就是外交部长，全部都有，对不对？一个坐你左边。他们这个大脑是不是有问题？主耶稣要去受死定十字架的，他是求这个，主说赶快做。后来他们果然做了。第一个雅各第一个殉道，你不是要做吗？后来不是使徒里讲雅各是所有使徒里第一个殉道。我没讲错，刚刚都不理我。把西王就把他杀了，对不对？然后约翰是最后一个殉道。你尽管求，你尽管求。我的意思也就是，人不在那个馨香的香气里面，
我的天哪，那真是什么都敢求啊！他真不知道主不是说吗？你真不知道你求的是什么？对。那你没问题，你求吧，你尽管求。你求，我怕到时候我要给你的时候，你还接不住。求吗？你弟兄很爱一个姊妹，主啊，求你快把那个姊妹赐给我，是这你求的。姊妹呀，很爱一个弟兄，主啊，求你快把那个弟兄赐给我。你求，这你求了，赶快给你嘛，不给你吗？你的销售慢慢销售。好，我没有时间了，我要讲一个信心、爱心、苦难啊，这一段是非常好。那这个你知道啊，出埃及记30章里面讲到2个大的宝贝的东西。第一个就是圣膏油，这你们总听过，圣膏表征了包罗万有的雷。第二个就是圣香，我没有时间，我尽快简短的就讲过去。圣香是这样，它有3种的香料，第一个。这个现在恢复的，以前是翻这个拿他佛，当然是照希伯来原文译那个音。那这个在这个我们现在恢复的，他就告诉你这是什么东西，我叫做苏合香，你不知道你去查就知道。出埃及记30章。那第二个香料是什么？这个第一种是植物，第二种是一个动物，一种动物就是甲壳动物，它在和合本翻施洗列都很特别的。那在现在恢复本可以翻给它就是香螺，螺就是海螺的螺。你懂吗？这个螺海螺螺，香螺。第三呢是这个实力比拿哈，在这个现在恢复本身，它就是一种松香，白松香，就是一种树，你割开之后它就流出汁液，凝成一种胶质的东西，清楚吗？那这3种香，我今天主要告诉你这3种香，你就知道祷告，当我们在那里说在基督里，或者我们说在主耶稣基督的名里，这件事是多重要、多宝贵。祷告是要在主的名里，也就是在主的人位里。这个人位有什么这么宝贵，值得让我们来凭靠，使我们的祷告蒙悦纳？我这样来给你看啊，这3种的这个香料，第一个我刚刚说的苏合香啊，它就是一种没药。你们知道，没药就是表征基督的死，但是呢是一种馨香的死，因为没药是香料，所有天然的死都是腐臭，对不对？但是呢，只有基督的死，它是那么的香，那么甜。你看主耶稣要去面对死的时候，他多甜美啊！人把他牵到宰杀之处，他不反抗，对不对？他被骂不还口，受害不说威吓的话，对不对？然后他就像羊被剪毛的人，这个牵去，在剪毛的人手下无声啊！弟兄姊妹，怎么会有这么甜美的死啊？我们现在读这个以上的死啊，你就知道，他就是表征基督的死。对不对？这个张志成有一个弟兄去中亚开展，他回来之后有一次做监了，我印象太深刻了。他说他们在中亚很多的牧羊人就是养羊啊，他也亲眼看他们杀羊，他们那天看他震撼，整个主耶稣钉十字架那个图画就活了。他说啊，他真的看那个羊啊被这个牧人啊牵去宰杀的时候啊，那个羊你知道怎么杀呢？就是割这个喉咙啊，喉咙那个动脉一割就是滴血。血滴到最后就死掉，这个羊不动的，他就把这个羊牵来，你知道吗？然后喉咙割，这个羊完全不挣扎，真是奇怪，这连割完之后都不挣扎，他就站在那边，血就啪接一个盆子，一直滴，滴到这个血快流完，羊就昏倒，就跌下去，就这么死掉。你这个不可思议啊！他那一次他看完之后，他就震撼，而且他深深的还再一次被主感动。好，那一幅图画就给我们看见，在宇宙中有一个死是真正甜美的死。没有反抗，没有不安，没有挣扎，完完全全是那样的一种的顺服，一致的死。有吗？你懂吗？这叫翻祭。那这个就所以他连于信心，清楚吗？他完全把自己交托在神的手中。好，这个连于信。第二呢，爱，这爱心怎么说？因为第二种的香料是一种香螺，这个螺就是海螺的螺，你们知道我说的那个好不好？它是一种什么？在红海沼泽地的一种海螺的壳来磨成的这个粉。那你知道红海是什么？红海就是以色列不是过红海受尽吗？清不清楚啊？对，红海就是把埃及军兵全部淹没了，对不对？所以在这里
这个主耶稣的死，在第二面用这个香炉的壳来表征，这个壳它是能够抵挡水，清不清？抵挡水的侵袭的。意思也就是说，主耶稣的死在第二面他在那个这个为我们成功的这个救赎，清不清？在他的爱里面，他满足了神的审判，为我们成功救赎。所以第二它是连于爱，第三连于苦难是什么？因为第三种香料叫白松香料，就是其实这不是香料，是一种非常难闻的气味的这个香料，它这个气味非常臭，就是它可以驱虫的，它可以驱这个各种的害虫的。所以这第三种的香料，它就是表征主耶稣在十字架上钉死的时候，同时也就毁坏了、摧毁了撒旦黑暗的权势，毁坏了魔鬼的作为。清不清？在那里有一个征战，主借着苦难，清不清了？这个钉十字架的苦难，在那里打胜了这个征战，为我们毁坏了、毁灭了，或者说摧毁了这个黑暗的权势。所以第三，它是源于苦难。弟兄姊妹，你有没有想过，祷告是这么一个有讲究的一件事？那当然了，你不在这里这样祷告，你也可以祷告，天也求，地也求，什么都求。但是你如果是那样一个随性的祷告，你这个祷告很难摸着神的行政，很难连于神的行动，差不多你就是自私自利。你要有一种的祷告是圣香，在你升上去，是能够与神的行动配合，神的行政配合，能把神的行政带下来的祷告，对不对？那你就要注意了，你必须有一种祷告，这个祷告是完完全全联合于基督死的功效，叫你是一个没有自己的。对不对？所以他这个说，满了这个香气的话里面，给神吸入欣赏其位之甘甜。我想这首诗歌从第三节后面都不会太难领会，对不对？那个就给你看见，借着这样祷告，活水就进来；借着这样祷告，金灯台就照明，对不对？还有呢，借着这样祷告，你要看见这是宇宙中最大的。